上午9点，在南京新街口的一处十字路口，一批身穿红马甲的文明交通志愿者在站岗，他们都是正在学习的驾驶学员。刚上大一的朱梦杰今年18岁，像这样站在路口跟着交警姐姐执勤疏导交通，对他来说是一项人生的初体验。以前作为行人就只顾着走自己路，平时就练习的时候都是在一些很偏的地方，车流量特别少，然后今天在这边新街口这边市中心地区嘛，就能更好了解交规。南京车管所介绍，针对新学驾驶人的驾考前执勤，一次时长为2个小时，要求新报名学员在科目一考试前来申请执勤，在学的老学员需要在最近一次预约考试之前来申请完成执勤。要求参与的学员呢是初次申请或者增驾 A1 A2 A3 B1 B2 以及 C1 C2 准驾车型的学员，并且在报名的时候是不满50周岁的，完成了我们的这个执勤活动之后呢，才可以去进行接下来的考试预约。在执勤活动当中，咱们学员的主要工作呢，就是对非机动车还有行人的一些交通违法行为，比如说闯红灯呀，比如说非机动车走快道、非机动车带人不带这个安全头盔等等的这样一些违法行为和不文明行为，去进行一个劝导和指引。车管所解释，之所以恢复驾考前执勤，主要是和近年来新驾驶人驾驶事故多发有关。据统计，3年内新取得驾驶证的这些新手发生交通事故的概率相对是更高的。与过去不同的是，现在新学员可以通过网络进行执勤预约，进入南京车管所的微信公众号互动专区板块，选择执勤预约功能，便可以自主预约岗点和执勤的时段。目前工作日期间全市共有47个岗点，双休日期间有18个岗点可供选择，接下来可预约的岗点和名额将进一步增加。预约成功之后呢，会产生一个二维码，那么到岗的时候呢，要向咱们民警一是出示这个二维码，第二个是出示自己的身份证件，那么咱们民警呢也会对他的身份来进行核对。现在呢，因为是逢疫情期间，之前咱们这个考试啊培训都有一段时间的停滞，所以说可能会积压了一部分的这个驾驶学员，那么导致大家现在会觉得比较难约。接下来我们会对岗点以及这个岗上这个每个时段站岗的人数以及站岗的时段全面的去进行扩充。